欢迎收看北京讲文化大革命第21讲，备战苏联及三线建设。备战苏联这个事情呢，先从中苏的边境聊起啊。有一条界河叫乌苏里江，在它的下游呢有一个岛，中国呢叫珍宝岛啊，苏联呢管它叫达曼斯基岛。这个岛呢，实际上当时的归属是不明晰的啊，但是归苏联实际控制。那么双方呢，有的时候会有一些擦枪走火的啊，但是从来没有使用过重型武器。那么在1969年的3月，也就是在文革期间啊，这个情况改变了。3月2日那一天，数十名中国武装士兵在清晨越过江面的冰，就占领了这个小岛，并且近距离的朝着对岸的这个苏联边境的哨站啊就开火，并且呢以这个迫击炮啊去轰击敌方所在的位置。那这场交火呢持续了数小时，直到苏联的援军抵达，并且部署飞弹发射器啊，这样才宣告停火。2周后的3月15日，数千名士兵再度在这个达曼斯基岛上交战。那这一次呢，苏联准备的就更周全啊，出动了数十辆坦克和装甲车。那么在这个过程中有数百人阵亡。其实中国呢，从几个月前就开始策划这一场达曼斯基岛的战斗了，目的呢就是在边界冲突中想要重新取得一个主控权。整个行动都是从北京的京西宾馆去指挥的啊，有一条电话热线啊，远程的遥控，这所有的决策都是由周恩来做主。但是呢，3月15号这场战斗过后，毛泽东介入了啊，他说到此为止，不要再打了。为什么呢？因为他的目的已经达到了2个目的啊。毛泽东第一个目的就是警告苏联，那么第2个目的，他就是想利用这个冲突啊，造势啊，让这个国内的紧张局势升高啊，就是说有战争的危险了，我们要备战了啊，把这个局势升高，他就好进行一些控制。那么看啊，这场冲突刚一结束，宣传机关马上开始这个说备战啊，备战成了当时最常听到的口号。那么毛泽东啊也宣布向全国啊说要早打大打核战争。2周后，毛泽东期待已久的第9次全国代表大会在北京召开。为什么期待已久呢？因为他有机会推翻之前第8届大会，就1956年9月啊做的那个决定。13年前啊，就那场大会，党代表们低调的、刻意的不提及这个所谓的社会主义高潮啊，也就是之前毛泽东做的1955年的时候的那个冒进啊、大跃进那些事情。那么那次会议呢，等于就把这个从宪法上把涉及到毛泽东思想的部分就剔除了啊，也就是并且批判了个人崇拜。那好，回到现在这个时间点，1969年，毛泽东利用边境冲突营造出了这种好战的氛围，然后他就可以严格规定，在夜间搭乘军方专机到北京的与会代表必须保密啊，不得向任何人去讨论这个大会。那么林彪呢就发表了政治综合情况的报告啊。那么当然了，林彪这个报告的内容呢是由这个张春桥和姚文元在毛泽东的这个指示下啊写好的。那这份报告就是赞扬文化大革命啊，并且呢说要提防阶级敌人啊，绝不松懈。然后周恩来又跳出来盛赞林彪是无产阶级司令部的副司令啊，并且要求正式提名他作为毛泽东的接班人。然后新的宪法明文规范了啊，马列毛思想是指导党内思想的理论基础。那毛泽东思想就再度成为了这个中国的意识形态。大会的最后一天，1500名与会代表要选出新的中央委员会。选举过程经过精心的操纵，
候选名单上的人数和这个必须选出来的人数是一致的，所以也就是说，候选名单上的人一定都会当选。那么这场边境冲突呢，又大大增加了军方人士来掌权的机会。所以候选人之中有超过1/3都来自陆海空三军那么还有江青、康生、林彪还有周恩来这3个人的妻子也都一块当选新一届中央委员。那江青虽然顺利当选了呢，但他的那个文化革命小组就开始慢慢的停止运作了并且在1969年9月之后就完全停摆了。那么随着林彪的这个权势达到了高峰，中国也就更加军事化了。那么达曼斯基岛就是珍宝岛这个冲突之后的数个月，中国全民都开始动员备战。但是呢1969年的8月发生了一个事情，就是苏联反击了。中苏呢有7000公里长的这个边境线在另外一端就是新疆那个地方，有300多名苏联士兵在2架直升机和数十辆装甲车的支援下，发动了一场突袭深入到中国来，并且歼灭了一个驻扎在边境的一个中国的中队。因为3月的这一场冲突使莫斯科的领导阶层很不安，他们呢非常担心中国的军队会大规模入侵苏联领土一些强硬派人士甚至主张要完全的消除掉中国的威胁，甚至说要用一些毁灭性的核弹核爆来对付像毛泽东这样的现代野心家。所以当时苏联就开始去做一场全面的战争准备。那么当时一切都显示感觉中苏之间要爆发一场全面的战争，甚至核战争。那毛泽东就变得非常的震惊，他没想到过局势会变成这样。因为比如说在新疆这个地方中国做这个核试验的那个罗布泊其实距离这个边境并不远。之前呢通过这个把数百万的汉族移居到那个地方，但是呢这个计划一直在做，但当地呢大部分还是维吾尔族、哈萨克族、吉尔吉斯、塔吉克等等很多的少数民族。那么这个国家呢是希望把他们的这些牲畜做集体化处理这已经引起了他们的不满，所以呢有很多渴望实质性独立的这种声音。在1962年大饥荒结束的时候，那时候已经有64000多人越过边界进入到苏联。所以在该区域的苏联军队呢比中方要强大得多，而且还有一些中程导弹的支援。并且在之前的1966年1月，苏联还直接的和这个蒙古人民共和国定下了联防协定，并派驻了一支军队。所以整个这一切呢就笼罩着北京战争的疑云。那么尽管高喊备战的口号，但中国呢受到文化大革命造成的多年混乱的影响根本无法打仗。林彪现在要求军费加倍。8月28日，中央委员会下令在与苏联和蒙古接壤的这些省份进行军事动员，并且宣布中国进入红色警戒状态，要所有人为苏联大举入侵做好准备。在这一切的背后呢，北京就是中国政府反而是一反常态不再像过去那么强硬了，而是大动作的让步，同意和苏联商讨边界问题。但是呢，林彪和毛泽东就是还是充满着各种的这个多疑其实苏联这边的总理柯西金已经做出了一些妥协想降低这个紧张的局势。
但是呢，林彪跟毛泽东总觉得是苏联在放烟雾弹啊，也就是后面还是有可能会突然的攻打中国。说他们惊慌到什么程度呢？有一支苏联代表团啊，预定在10月20日抵达北京去商讨这个边界问题，但是中共下令，党和军方的所有领导当天都要离开北京，就是害怕苏联布的是一个局，说要跟你商谈，结果一颗核弹过来啊，所有的中共高层全死了，就害怕这个事儿，所以毛泽东自己就躲到武汉去了。那么只有周恩来留下来，和一些总参谋部的人员啊进驻这个一个地下的指挥中心。那么更早呢，在10月17日的时候，林彪就从苏州某一个地下碉堡里发出了1号命令，要求所有军事单位高度戒备，100万名士兵、4000架飞机和600艘船啊，在全国各地都就位。结果紧张兮兮搞半天，到了10月20日，什么都没发生。那么整个中国呢，当时一直在进行一种流放啊，很多的族群都被流放。从68年9月开始啊，那你遭到流放的包括阶级背景不好的家庭啊，没有资格在城市居住的农民、临时工、退休人士、残障者、年轻人以及大量的干部。那么这个所谓的第3次世界大战的恐惧啊，他们就更加被利用去加快将数百万人撤往乡下的速度。等于政府又借机进行了一场运动，要把非法从乡下回到城市的人再抓回去。好，所以当时在广东和福建到处都可以见到难民啊，排着长队，手中拿着蚊帐啊、脸盆啊，还有一些篮子、袋子。那留在城市中的人呢，就要开始准备开战。上海和其他城市都向民众发放了小册子，说明这个飞机投炸弹啊是怎么投的，核爆的时候如何找掩蔽啊，那么如何挖这个战壕啊，如何用步枪射击飞机啊等等的，如何急救，如何灭火啊，各种。那么架起了各种各样的大看板啊，上边画着苏联和美国的战机、运输机还有直升机他们的标志以及剪影，做这种科普。那当时并不是每个人都相信这种政治宣传的啊，很多人都明白这个其实呢只是利用这一场小冲突啊，来提升国内的这个紧张的情势。那很多的一些居民啊，甚至公开的质疑啊，中国政府你做的这一切的目的是什么？当然也有一些人就真的恐慌了，觉得要第3次世界大战了，要核大战了。有的人就往乡下去逃啊，或者呢把家里的这些东西啊都卖成钱啊，想要在这个世界末日的倒计时中呢，最后享受一餐美食。农村都有很多的农民啊，就把所有的猪都宰了。那么城市里呢，就很多人就开始疯狂的抢购啊，什么电池啊、蜡烛啊都被一扫而空。还有一些人呢，极度的兴奋啊，贴出反革命标语，预言啊共产党要灭亡了。甚至呢有这个，甚至还有地下组织啊，向他的这个成员啊发放这个武装动员令啊，说我们要攻击北京，我们的行动要和美国、苏联一致。然后到处都有人煽风点火啊，很多人甚至说啊，愿意为美国、苏联效劳啊，当这个带路党去灭掉中共。很多人还开始盘算起了摆脱掉这个共产主义之后的生活啊，美好生活。但是绝大部分人当时还是比较按照这个规定行动的啊，比如工厂的工人啊、政府雇员啊，甚至一些这个学生孩子们啊，
都要接受民防训练。甚至拿着一些木头的弄的枪都在那里去表演去演练如何去跟敌人做这个巷战。政府呢呼吁人民踊跃的捐血，而且呢把所有人的力量都调动起来去挖这个战壕和防空洞。毛泽东就号召深挖洞广积粮。其实早在1965年6月的时候，那时候他就已经说了要在房子下面挖洞多深，所有的房子都挖通各家挖各家的，也不需要国家出钱等等。就是毛泽东呢就觉得如果有一天敌人打来我们要去跟人家打巷战。那么在北京就实际上做到了毛泽东想要的这一切。1年多来北京不断的进行建筑工程，城里到处都是一堆堆的这个泥土和多的无法令人置信的砖块。百货公司和政府办公室底下都挖了很深的地道，并且可以通往一个更复杂的由一些碉堡和通道组成的地下世界，还有电梯可以搭乘。那么天安门广场呢还立起了大型的围板去挡住这些打桩机起重机。这些工作都交给军队去做，要把人民大会堂和整个这个地道迷宫全连接起来。那当时这个进度是相当的快，最后呢北京就建成了一个面积85平方公里的地下城市里边有餐厅诊所学校戏院工厂甚至还有一个这个旱冰鞋的这个溜冰场。那么部分的防空洞拥有能隔绝毒气的这个舱门和厚达30公分的这种防辐射的钢门，地下也储存了粮食和油。另外呢还有一些特殊的农场种植一些只需要少量光线就能够存活的蕈类就是一些蘑菇什么的。那么部分的挖掘工程呢是跟数年前开始的地铁工程一块进行的。1969年10月1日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建国20周年，那么第一条地铁开始这个试运营就是北京的那个地铁，那个所谓1号线挖得非常的深。好，然后接着呢要求人民呢都要捐这个砖块。这个情况就让人想起大跃进因为当时大跃进的时候呢，全国各地的民宅都搭起这个临时的熔炉要产钢现在呢69年就变成了每个城镇都出现了临时的砖窑开始烧砖用来巩固这些防空洞。规定每个人要上缴30块砖这些砖上还都印着反苏口号。然后说在上海呢就有人说很多就是宣传说这个中国人特别的支持这项事业主动的拆掉了自己的家里边的墙壁这个那个的，然后把这些砖块都捐出来。那么最后总共生产了700万块砖这个我小的时候还都经常的在外面玩，还有很多这样的砖，红砖。当然了，北京在整个这个大赛中领先建成了全中国最庞大的地下网络。那上海也紧追其后据说建了一个地洞，可以容纳250万人。河北省有6座主要城市，说挖出来的地道也可以去容纳100万人。说到了1970年代末的时候，中国75座大城市中的地下防空洞都能容纳各自人口的60%。这些地道大多数都是人工挖掘的。就这些工程耗费了巨大的资源，大部分都是徒劳无功的。1970年11月，斯诺在一次精心安排下造访了北京的防空洞。他被人带领着走过狭窄的廊道，
来到一座全新的碉堡，还在那里接听了一通来自这个西哈努克亲王打来的电话那个时候因为柬埔寨所以他流亡在北京嘛。但是呢，其实战争一直就没有爆发过，所以所有的这些地道网完工之后，很快就被人淡忘了，然后接着里面就长满了各种的真菌害虫最后就只能都封闭掉。所以当时几乎全中国的每一个大人小孩都参与了防空洞的建设。我小时候在外面玩的时候，还有那种废弃的防空洞我们都很喜欢钻进去玩。所以当时呢，对于战争的恐惧就促成了全体中国人的一种团结。那么当时是正好经过文化大革命的内斗之后所以这种团结这种情绪是党和国家最需要的。而且这样工作呢，可以保持中国人都很忙疏散市民挖掘战壕囤积食物这就帮大家超越了之前文革时候那个派系之争。毛泽东呢一直有一个心病，就是他老要去想如果苏联或者美国打过来怎么应对。他的解决之道呢，就是所谓的三线建设，就是要把一些工厂一些东西全都转移到远离这个海岸线的，转到内陆去。三线建设的目标呢，就是在中国内陆建造完整的工业基础设施。1964年到1980年间，中国政府推行了这项大型的计划，把一部分工厂迁到内陆最偏远、最不宜人居的地点。那四川是一个非常适合干这个事情的，因为它是一个盆地旁边都是山。那么这个就是三线建设的中心。还有一些地方，比如从山西到湖北一直到云南、贵州这些高原地带，也是重点比如攀枝花位于四川的南端这个土地非常的贫瘠，但是呢有很多的矿产资源。在1965年之后，建起了一座大型的钢铁厂，数万名建设工人从全国各地调派过来，挖煤矿铺设铁轨，建造发电厂等等。那么从这个新的这个钢铁厂要铺设铁路通往成都和昆明，还要凿很多的隧道光这些铁路当时就耗资33亿元。那当然了，再多的困难也无法阻碍这个三线建设。急切的毛泽东对当时冶金工业部长说，不把攀枝花钢铁厂建设好，我就睡不着。他为了建设资金不足而担心，甚至捐出了他自己红宝书和其他著作的版税来支持这个计划。1965年，国家重划了这座城市的边界，将周围几万座人民公社的8万多个农民都纳入到这个行政管辖之下。那些农民备受压榨，当地的死亡率攀升至13%，高得惊人。这非常严峻的环境并且军队般的纪律，还有执行整个这个计划的急迫程度，都是原因。一位研究三线建设的历史学家曾经指出，攀枝花和其他地方的建设都缺乏这种筹备阶段，从选址、规划到建设都是临时决定的，拍脑门。这种做法就会产生这种庞大的损失各种的错误，还需要不停的修正来补救。那么1966年到1968年呢，三线建设的许多工程呢，都因为文化大革命停摆了。交通中断也导致攀枝花的工程断断续续。但是我们刚才讲的1969年这个珍宝岛的这个冲突，等于就带来了新的一轮投资又通过运动弄来了数十万名的临时工进行这种人海战术
在整个高峰期啊，政府就利用对战争的恐惧，驱策这些劳动人民卖力工作。每1公尺的铁轨最多都动用2名工人一块来铺设。有几百家工厂最后在内陆各处的这些高山上建立起来。三线建设的规模非常惊人，内陆设立了大约1800家工厂来进行备战作业。一位学者曾指出，在1964至1971年之间，中国的工业投资有2/3都投入了三线建设这项计划。文化大革命的主要经济政策也是以三线建设为主体的。但是其实呢，这个计划最多也只是为后来的这个内陆的交通运输系统打下了一些基础。因为像这么巨大的计划，你即便规划良好、执行周全，也仍然需要耗费巨资，因为地点都很分散，而且都在高山上、峡谷里啊，更别提这个计划完全是仓促执行的、疯狂赶工的，而且是在大灾难即将来临的氛围中进行的。一位研究三线建设的专家写道：“我们手上的资料显示，几乎每一项计划都不断追加成本以及延期完工，因为没有做好充分的事前准备。1970年7月，第一座铸钢熔炉终于在攀枝花开工冶炼，但是其他3座冶炼厂到了1980年代都还在建设。位于甘肃省酒泉的这个炼钢厂，厂房设计更改了6次，投入了超过10亿元，也一直到27年之后才开始产钢。其他的各种各样的计划同样浪费了巨大的金额。有几名经济学家计算出，光是因为支援三线建设而损失的生产力，就耗费了这个国家中国数千亿元。因为它优先地位，它就可以挪用各种的经费。这可能是整个20世纪以来一党专政的国家在资金分配上造成的最大耗损的案例。就经济发展而言，三线建设是仅次于大跃进的一场灾难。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通过今天这一讲，这个备战造成了这些浪费，三线建设也是为了备战造成这些浪费，就这一切都是在一种政治狂热下进行的，完全不是从实际的需求的角度从民生的角度，从真正国家发展的切实需要的角度去规划的，没有这个领导人毛泽东这个领导的党这种政治狂热，然后掀起全民的政治狂热，以及用战争的恐惧去吓唬中国人最后就酿成了各种各样的浪费这里面还有很多的人命的损耗我都没给大家念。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政治狂热有多么的可怕我们去反思文革，也是希望政治狂热这4个字未来永远不要再出现在那片土地上。感谢收看、订阅、分享。